这个日常在公务上的邮件，那我们也整合了一个 Libra 的 Desktop。那这个是一些简单比较表，我先跳过。那 Libra Desktop 的好处就是说，这是一个 Open Source， 提供到整个云服务里面的时候，它可以协助我们